假如你们看到八尺狐妖，请给他一个爱的抱抱吧。每当夜晚樱花小镇出现绿色烟雾的时候，猎口女就会出来抓人了，而八尺狐妖就会出来保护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八尺狐妖，是樱花小镇的守护神。就是在我唱歌的时候，可以给我一个爱的抱抱吗？谢謝你們啦。曾看着同星空，閒聊吹風，看日出多心動。曾每日前一起，傻傻講起，能愛到下世紀。怎麼你俘虜這個心，卻炒身退隱不再親近，獨自苦等，仍然空等難藏淚印。看着電話中短信，聽着錄音的後訊，昨天的你那天再接近。曾看着同星空，閒聊吹風，看日出多心動。曾每日前